你看现在做做高雄大家能撑到这个时候，我是说说，我直接给大家报告，这个感谢赖委员啊，是因为赖委员真的很明智的去决定来邀请咱的市长，因为本身就是产业发展局的长官嘛，哦，前任，所以他一对咱市场一定就了解。但是我这里就我们今天要来，跟我们的里面呢，大家要来关心的是讲，咱的市场需要安怎一再更加发达。第一，你切开基准，温基有欢乐的是讲，我们也知道每个市场都有每个市场的烦恼。温木星市场当然就如刚刚会长所讲的硬体的部分，在电力的补充方面，可惜温家购物，温哥那屋顶漏水，漏水一下来严重到摊商，你说电线会不会安全？不安全，不安全，不安全，包括咱的电力厂厂。我嘛是一天，因为阮市场二楼，阮区民活动中心的警报器，就是无故晚上就大响，一直给阮警告发生火警，请大家赶快逃命嘛。哦，我想这些状况当下，我们跟区长、那会长那边也有接到电话，但是我们在处理的状况，这个都不是大家能预测的。还有一点，我们的出入口本身设计的高坡度都不好。摊商在出入口在送货也不理想，这一点我也跟一定要跟长官报告。那我想在我们的摊商的部分哦，我们希望真的这一次我从今天看到这么多的会长赞美我们的丁处长，我想在这个地方以前我不认识，我不太熟，但我在这个地方也要谢谢我们丁处长，在我们3月23号，我们赖委员也当场主任也有来关心，就是把我们市场的二楼，哦，刚刚林毅华议员有提到一个，为什么我们的市场二楼要做档案室？结果另外一半闲置30-40年，那我们也谢谢丁处长，当下就一口答应，把那一块43%另外闲置40年的一部分，把它拨为我们区公所这边做整个周边我们张文里、张云里、张树里的活动中心的扩充。那这一点来讲，我们只有期待说，我哪是家己，然后经历较好势，一心，咱的活动社团会较侪，应该是咱底下走动的人会更加好。包括刚刚林毅华议员关心的说，咱的几条北山起帮啊，北山做蚊子馆，那么下来这些社团如果热闹下来，我们的市场自然就会把它做得更热闹一点。我相信我们的各个摊商朋友们，你生意。这是我们开始在关心的所在，包括咱刚刚提到的我们的坡道的，因为你到上面是有坡度，可是当你坡度到那个马路上的时候，竟然是无坡度，这一点要拜托一下。虽然硬体设备是在地方，可是就像刚刚卢董事长所讲的，那些委员来支持，那些中央，那些中央哪是编列出来，那些委员支持，那么我们地方上的建设就不会那么辛苦。市政府，那些产业发展局跟民政局都比较为难。我想凭借说在物业嘛是地方，那摊商有一个做好的经营的环境空间，然后那些里面有一个更加舒爽、更加清爽的购物环境。我想这个地方真的要拜托赖委员，大家真的还是要谨遵的。这些大家在这里要支持，请我们赖委员帮我们支持中央经济部这边能够做这样的编列，拜托市长，你今天的嫁远道来感恩关心啊！我想在这个地方真的要拜托你。那我要再一次谢谢处长哦，请到时候我们，因为我们的还是要跟委员报告了，我们的屋顶的漏水关系到我们整个木星市场跟区域活动中心的一个建筑物的结构。我想在这个部分真的一定要帮我们大家，也让我们周边的里面能够有更好的环境。啊，好，咱家摊商做生意。到后环境，大家再所拜托大家，谢谢，谢谢，好，谢谢。因为其实我们大家想是不简单呐，大家呢，啊，就有心去投入公标啦，可见到大家真的用心哦。那我刚这个市场委员也在提到说，那包括那个余里长，对我们经济部，特别是中班这过去那一块有肯定，也有期待。那我想。刚刚有提到，包括委员跟市长提到，就是说以后如果中央有预算来编列，当然过去已经做的，我们会继续延续，那尽量会配合市政府来做。那您提到软体顾问，就是丁处长那边如果有办活动，假设我们部里面也可以配合的地方，我们会尽量来配合。我想余里长您对我们的期待，我们会尽量来努力。谢谢。
是非常感谢，还是一样再一次感谢赖委员做这样一个安排。那么刚才我们 黄主任大致上也提出跟各位说明经济部所能够跟大家共同来协助的这几个范围，那刚才我也提到了，我们非常希望能够跟对于这个台北市这我们传统市场这一些，不管是摊商也好，自治会也好，或是我们的里长里有一些帮助，但是有一些是地方中央政府的事务是有一点区隔，但是我们希望能够尽力而为，有可以协助的地方，我想可以透过我们赖世宝委员这边市场管理处或者台北市政府都可以，只要跟我们找一个对口，基本上商圈或者说市场的部分是我们黄文谷主任这边在负责，那如果是属于一般性的一个商业的部分，我们商业室在处理，这个都可以直接跟我们做联系。这里有一个88岁的简先生哦，我看见的后面然后被子变回，一个哦，你把杀起牛哈，他要到你了，88岁走路不太方便的哦，他说那个他二楼不能坐电扶梯了啊，这个你要给我们处长回去考，仔细的研究一下好不好哈？这个我就不再多说话了哈，各位，这个我们感谢，是不是感谢我们的市长，感谢我们的处长，感谢我们的主任，感谢他们，我们今天的会的到此全部结束，谢谢各位。我们这一楼在做生意，那其他以前二楼本来还有什么，还有人，以前市府单位在上面嘛，你还有比较多人会去消费，就现在市府把二楼搞成变那个，变成那什么？档案室，变档案室，那档案不用买东西，变成些生意就受影响。哎呀，带了几个后卫，你未必来站恭维，然后又专业的表现。我们文山有这样的立法委员，我们走路都有风啊！拜托大家，一定要继续给我们赖委员支持鼓励，我们会配合赖委员，让我们的市场的明天未来会更好。感谢各位今天来，早上好，好，晚上平安，谢谢。谢谢林立委员哦，各位观众了解哦，其实咱今仔这时阵门关起来啦吼，但是咱迄个你看迄联络电视台嘛知影吼，特别来采访的，所以各位你特别要举手哦，各位各位大声说，电视台你录起来安尼啊，会放得到啦吼。在台北市所有的市场里面做一些整理，那也因为预算的比较充分哈，所以整理的效果比以往的效果来的比较好。那大家在这个市场里面，尤其我们文山区木星、木扎、新农这三个市场，那在我们的那个中正区水源市场，我相信大家都看到，它不管是里外，我们大家都做了一些整理。但是这样子的整理哈，到底对我们市场有没有什么帮助？我们市场的摊商做生意哈，它的时间哦有它的限制性。我们没有像超市或大卖场营业的时间拉得比较长，而且它可以根据上下班的时间做一些比较弹性的调整。第二个，我们市场也有内外的竞争，我们市场内还有市场外还有一些摊贩。那大家会说，哎，政府为什么不把外面的摊贩取缔掉？那长期以往哦，事实上它是相互依存的。我们曾经有尝试过哦，把一个市场把外面摊贩全部取缔掉，我们里面的市场摊商也又开始叫了，哇，我啊，未来为什么？因为外面没有一个视觉的效果哦，人家对这个地方感觉到很冷清，因为你是在一个建筑物里面。那这个是人性的哈。曾经也有人问我说，为什么摊贩没办法取缔？那我就问大家，你会不会去摊贩买东西？你会不会向摊贩买东西？如果你都会去买，他有做生意的条件，所以要取缔它是非常困难的。但中部办公室黄主任也提供了很多意见，那台北市政府也会在这些条件之下互相搭配来处理。但是我们在这边只是有个呼吁哈，其实从环保的概念哈，我们希望大家来支持传统市场。为什么呢？我们的传统市场都是在地的食材，最远也不过来自于我们的屏东花莲阿里山，了不起这些产品进到台北市来，但是都是在台湾生产的。大卖场的产品有大部分他们是国外进口的，甚至有些青菜他们也都是从国外进口。
那我们为了环保，为了减少这个碳足迹，我们希望啊，我们的市场大家支持，你买的就是一个台湾在地的，另外当季的这些材料啊，也都是对身体有健康的，因此我们现在推广这样的一个概念，希望大家来到市场是买菜是做环保。那我们也未来会从市场的一个发展哦，我们来如何延伸我们市场的经营时间，延伸我们市场的服务效能。另外，我们最近也在对夜市哈，我们现在逛夜市跟看电影的人也都越来越少，你知道为什么？现在宅男宅女太多，网络的发达，全部都躲在家里面打电脑、上网络采购、购物也都在网络上，所以我们现在说又有一个口号哈，我们最近也借这机会了。来提供哈，我们说逛夜市做环保，为什么？你全家出来逛夜市啊，把灯关两个小时，冷气关两个小时哦，可以节省很多的电，这个就是环保。然后一家透过外在逛夜市的亲情的这样一个互动哦，其实更可以增进家庭的一个美满。所以我们利用这样子的一些观念啊，来推广，我们需要对我们的市场啊有一些帮助，也希望大家从环保的观念回归我们早期的朴素。大家走向自然，不要躲在家里面。其实躲在家里面上网啊、看电视啊，其实对身体并不是那么好。在此哈、啊，我们再一次的感谢大家对市场的支持。我们也期盼我们市场啊能够提供最好的服务。那市政府也愿意在这个角色上面尽量扮演服务的角色，能够改善的我们尽量改善。大家意见我们也纳入，今天有任何的意见我们都会纳入我们未来作为施政的一个参考。再次感谢大家，谢谢。